好，欢迎来到空中者，我是八极拳传人唐强。那么今天这堂课呢，我们来讲讲这个八极拳当中的臂肘啊，臂肘。这个臂肘啊，这个动作它是八极拳的一个标志性的动作。当然不完全这个啊，一个两一比，一个单一比，一个臂肘啊，都是八极拳的这个标志性的动作。只要你熟悉八极拳的，我不管你练这个练这个或者那个，它都必须得有这三个动作。这个啊，这是三个标志性的动作。那么今天我们来讲讲臂肘啊。那么很多朋友啊，我也看过一些朋友发这个视频给我看啊，有很大问题。那么这个问题的存在在哪里啊？问题的存在为什么出现这个臂肘，这个它变的是错误的啊？因为它的拳和弓它没有结合在一块儿。什么是拳？我讲就是我们练的拳架叫拳。什么是弓呢？大家记住，臂肘就是三靠臂的第一下啊。兄弟们有没有练过三靠臂啊？三靠臂啊，很多朋友练这个臂肘怎么练的啊？我做几手啊，我就从这儿开始了。很多朋友是第一个是这么做的，注意我这个拳啊，他们臂肘是这么做的，这是不对的 啊。这个你看一走，他们嘿在这儿，这是不对的。好，第二个啊，还一走是一走啊，这也是不对的。注意了，拳背朝前不对，拳眼朝前也不对啊，也不对啊。应该怎么走？注意了啊，注意我这个右拳右臂的旋转。你看这么一走的话，注意我这个手它一定是，看了吧？我之前讲过什么？上节课我讲那个撑拳撑掌的时候，我讲什么？我说没有旋转就没有整体性，对不对？咱们去练三靠臂的时候，你也不是这么硬磕吧？不这么硬磕，它都是旋转磕，对不对？在旋转当中去发这个力。那么同理，咱们走这个臂肘的时候，一定是你看旋转做的，而不是啊硬板一块，不对啊，不是硬板一块，旋转啊，旋转，这就产生这个臂肘，一定是旋转啊。所以大家要记住，这个拳和弓，八极拳的东西啊，它都是什么？它都是有体系的。那什么是体系？它所有的东西都是有关联的。如果说你的拳和你所练的弓，包括你所练的器械，你不能配套的话，那么说明你的东西它不纯，纯的东西都是一样的，就跟一个家族一样的，是不是？多多少少大家都有点想象。那么同样的道理啊，再说一遍啊，不允许这样做，拳背朝前不对，拳眼朝前不对，一定要小拇指啊，我们这个小指头朝前，这就有一个旋转啊，这就有一个旋转啊，这是臂肘。好，那么咱们再从侧面看看啊，臂肘的时候注意啊，这个手啊不要贴自身体。你看很多人练这个臂肘的时候贴自己，过于贴不对，要离开自己的身体，这个手臂啊要离开自己的身体。当然你不能做得太夸张，很多人把这个手啊他一走的话啪把它放到这儿，这也是不对的啊。你离开自己的身体之后，你会发现你的防御性很小啊。我这么说因为今天没有人跟我配合啊，有人配合我就能把这个臂肘说得很详细。我就打个比方，格斗当中别人拳打你的时候，如果说你这么去挡的话，你是挡不住的。怎么挡？贴自己才能挡住啊。如果说有练过实战的人就能理解我这个意思，别人打你这么挡是挡不住的，因为干嘛？臂皮太长了，臂皮短一点，这个挡着，你看三脚架这个才能挡住。然后同样的啊，你这个手臂肌太短，你是挡不住的，必须离开自己的身体，但是不能远离自己的身体，这个臂肘才是正确的臂肘啊！别这样，也别这样啊！不能这样啊！不能这样，就在这就可以了，这就是臂肘的一个正确的一个状态。好，今天这一课咱们就讲到这儿。